起来哦！快乐的春风来，真欢喜哦！照着快乐的出旁这首的心情，咱来甲今仔日这个音乐会做一个开场。咱嘛用普歌声，佮甲咱家己鼓励一下，来。2013年母亲节在个音乐会是由这个台湾21世纪妇女协会、台湾妇女联盟以及咱交通部民航局的合唱团同齐来举办。咱今仔日咱真欢喜有这款的场所，咱嘛爱感谢咱的郑议员议员来甲应援。